你觉得和平精英的声音优化对实战会有影响吗？我只能说肯定有啊！不信你戴上耳机仔细听，这是没更新前的脚步声，而这是昨天9月9号更新后的脚步声。有没有感觉声音变得更加浑厚和清晰？那以后听声辨位也相对更加简单了。又比如这是之前手雷的音效，这是现在手雷的音效，这是之前烟雾弹的音效，而这是现在新版烟雾弹的音效。以后注意听那个拔栓声就能区别它和雷。再听一遍，雷的拔栓声是这样的，而新版本烟的拔栓声是这样的。懂了吧？以后对手拔的是不是假雷，一听便知。我们继续，这是之前燃烧瓶的音效，而这是现在新版燃烧瓶的音效。这个声音变化还挺明显的，以后一定要注意。那除了投掷物，现在药瓶的音效也大不相同。你听啊，这是之前打绷带的声音，而这是新版本打绷带的声音。这是之前喝饮料的声音，而这是新版本喝饮料的声音。这是之前喝止痛药的声音，而这是更新后喝止痛药的声音。其中最值得注意的就是打医疗声的声音，这次也升级了，新增了很多细节，再也不会跟肾上腺素的声音混淆了。以后骗药这个技巧不能用了。那除了以上这些对实战有影响的一些被忽视的小细节，官方也做了优化。比如这是之前的切枪音效，非常不明显，而这是现在新版本的，做了统一化，同时也增加了质感。又比如这是之前的武器配件音效，这是现在换配件的音效，这是之前捡东西的音效，这是新版本捡东西的音效。各种类型的物品区别度变得更大，而且更加真实。又比如这是之前的背包开关音效，而这是新版的背包开关音效。还不止呢，这是之前跳伞的声音，这是现在跳伞的声音。风声增加了很多细节，甚至就连开伞的声音也变得更加真实。又比如这是之前轰炸区的音效，这是新版本轰炸区的音效，这是之前的飞机声，这是现在新的飞机声。这些细节优化，官方是真的下了功夫的。那虽然以上这些音效优化目前只在 PC 模拟器生效，但我相信它有一天一定会统一到移动端，因为做的这么高质量，不可能不统一用，所以提前了解绝对没有坏处的。